8月9日，巴西 Volpas 航空的一架 ATR 客机发生了空难，飞机从约5000米的高度螺旋下坠，机上62人全部死亡。空难是全球性的大新闻，国内许多媒体都报道了这一悲剧，有的还提到 ATR 不好，发动机有缺陷，以及66次事故、40次空难等等，给大家带去了一种垃圾飞机的印象。有飞友问，这款飞机真的那么差吗？这当然不是事实。ATR 客机是全球最畅销的涡桨支线客机，它已经售出了约1800架，在去年巴黎航展上还卖出了20架。ATR 飞机是法国和意大利合作生产，使用加拿大普惠公司著名的 PW127 发动机，目前没有听说过有缺陷。中国的新舟60也使用这款发动机，客座数相近，只是销量远不如 ATR。现在全球每时每刻天上都有100多架 ATR 在飞行，如果说 ATR 不好的话，为什么全球都在抢着买，但有些涡桨支线客机几乎没有了呢？ ATR 客机属于涡桨支线，包括 ATR42 和 ATR72 两种，它的特点是省油，非常适合低密度运输，例如从小城市或者是海岛摆渡到附近的大机场。它运载的乘客不多， ATR72 只能坐72人，票价必须高才行，所以只能在经济发达地区使用，或者有稳定的高端客流才行。在中国，新疆航空曾经引进过5架 ATR72-500，与本次巴西事故型号相同，不过由于这种飞机不适合内地需求，南航接手新疆航空不久就退役了。但台湾一直有 ATR， 主要在澎湖、金门、马祖和台东等地使用，效果很好。实际上去年订单里就有华信航空，他买了6架 ATR72-600。 ATR 坚固耐用，可以使用很多年，但由于它的质量太好，与它竞争的加拿大 Dash8 已经不再生产了。不过常看咱们频道的朋友应该知道，就在前不久刚结束的范保罗航展上，二手翻新的 Dash8 也卖出去了好些架，质量也是得到了航空公司的认可。 ATR 飞机之所以事故记录很多，主要还是因为它的总量太大，就像波音737那样，铺天盖地的到处都在用，事故总量当然就多。如果卖得少，用得少，外加选择报道，看到的事故故障消息肯定就很少。很多 ATR 的事故与飞机质量无关，例如去年尼泊尔雪人航空的 ATR 事故，已经证明是飞行员在准备放下起落架时误触顺桨开关，导致失去了动力。还有当年复兴航空的 ATR 空难，是一台发动机故障时，飞行员错误地关闭了另一台发动机。但现在这2起事故在一些介绍中都被描述为飞机质量不行。 ATR 确实有过2次因为机翼疾冰导致的空难，与本次空难非常类似，飞机都有一定的防冰措施，但是天气特别恶劣时可能仍然无法抵御，这是已知的问题。而且这种事故究竟算是飞机质量不行，还是飞行员粗心大意，目前一直存在争议。争议可能还会持续，但不能忽视的事实是 ATR 飞机的销量一直是遥遥领先，它使用的 PW127 发动机也被国内外多型涡桨支线客机广泛使用，所以想要了解真实的民航信息，还是多来我们这里看看吧。本期咱们就聊到这里，下期见。